各位互联网上的朋友，你们好，我是小马人。那通过上节课呢，咱们对这个文件压缩工具进行了分析，并罗列了5点操作原理。那这节课呢，咱们就来实战打造文件压缩工具的主程序压缩。所谓的压缩呢，就是这样。不对，刚点错了。添加到压缩文件你看它这里会有一个压缩的窗口，那么待会我们也要部署一下压缩的窗口。那它压缩里面呢有压缩到，这个是一个目录来的那接下来就是有压缩的配置，有个快速速度快体积小，还有这个设置密码，还有2个按钮，一个是更换目录，一个是立即解压立即压缩。那除了压缩配置咱们是最少用的其他的咱们都可以打造出来。接下来呢就来打开预言那么同时呢，我这里会介绍一个知识库，这个知识库呢在群里面呢我也有上传是官方的一个大神打造出来的，叫 EZIP 知识库。怎么安装呢？非常简单打开这个压缩包然后咱们很清晰的可以看到，这里只有3个文件，一个是动态库，一个是静态库，一个是例子那安装的过程是在这个预言的根目录打开根目录之后呢，同时可以看到这个 lib 和后文件名后面也是带 lib 是对应一个是动态库，一个是静态库。那咱们就可以了把这个支持库动态的拖载到动态的目录当中替换。那静态的话也把静态的文件也拖载到这个静态的目录当中替换这样就可以了，就完成了安装由于我是之前安装过的那这里呢它就会显示直接替换好，新建一个窗口程序，接着呢选择工具，选择知识库配置，然后可以看到这里有个 EZIP 这么一个英文的咱们选择这个，或者点击全选也可以好，确定，这样就完成了。那这个知识库唯一的好处呢，它不需要添加什么组件直接声明这个数字类型就可以使用了。它这里包含了3个类型，一个是这个压缩，一个是这个解压，还有一个是这个压缩的项目信息。那操作都是非常简单的所以我才推荐大家使用这个然后这里还有常量咱们很少用到，对吧？好，废话不多说咱们先来部署一下界面。首先呢咱们需要一个标签，压缩到然后需要一个编辑框，再需要一个按钮，有了然后呢把编辑框跟标签都复制，选择这个是智密码OK，
同时呢调整一下这个编辑框的尺寸。下面呢就添加一个按钮，可以了。立即压缩，往回撤。同时呢，在这个标题当中，咱们打上这个压缩主程序啊。标题在这里，压缩主程序 ，OK。行了啊，界面就已经部署完毕了啊。咱们先来保存啊，这个是作为咱们编写代码的啊，开发项目的一个良好习惯。好，双击立即压缩啊。那这里面呢，先给它一个判断，判断的是编辑框1点内容如果不等于空，那且编辑框1点内容，不对，这个需要的是寻找文本，第二个参数是寻找的字符串，好，咱们给它一个后置就可以了 ，OK。同时呢，一定要大于-1或者不等于-1。当这两个条件都满足的情况下啊，咱们就来创建一个局部变量啊 ，JIP 对象操作，好 ，JIP 啊，压缩，它这里有2个啊，咱们就是这样子吧 ，JIP 压缩对象，压缩对象 ，OK， 然后撤。好，点击这个，它是以一个类型的方式展现的啊，所以呢，给它，前面给它这个局部变量名，后面呢就带点，它就会把这个命令展现出来了。好，给它创建，一定要创建啊！创建里面呢包含了文件名跟密码。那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创建的一个提示啊，创建一个压缩包至一个文件名啊，就这么简单。那咱们就给它一个编辑框1，因为编辑框1是记录的咱们的这个目录跟压缩名称，是吧？好，那密码呢？密码就是编辑框2了，编辑框2点内容这一步就已经完成了。创建一个压缩包可带密码的 OK。那接下来要怎么操作呢？JIP 压缩对象点添加项目字节集，这个也是可以的啊。怎么添加呢？首先这里要添加的是一个文件名，那就是说你这个项目的文件名。先来看一下解释了啊。现压缩包添加项目，那返回的是 JR 开头的材料。咱们先来做一个测试啊。我就先以这个图片11的图片为例11.jpg OK。那这里呢就是要用到
读入文件啊，读入文件，同时呢也是11.jpg，OK， 这样就完成了。那当添加项目之后呢，咱们就可以给它关闭掉了，因为它这个是一个对象来的啊。好，这样就可以把它关闭了，非常简单啊。那咱们先来测试一下啊，为了便捷，我就把这个目录给它这里先打上这个内容线啊 VIP，OK， 那密码呢先暂时不加保存，点击测试。好，这里什么都没有配置啊，就只有一个压缩目录配置了，立即压缩。好，这里有个11.jpg 的压缩包已经创建完了，双击打开啊，你看啊，这里会有一个11的 JPG 位图文件，咱们先解压啊，解压，然后到这个11的目录当中啊，这个就是咱们的11的图片啊，跟咱们这个也是一样的啊，是无损的啊，里面的文件大小我看一下，好像没有，不能放大，没关系啊，咱们你看都是无损啊，那这个就方便了啊。接下来呢，咱们就来加入一个码数模块首先呢要对它的一个压缩的这个目录进行一个处理，浏览让编辑框1点内容等于对话框浏览文件夹，它就会有一个文件夹的路径这样就可以看到浏览，比方是桌面你看这里就有一个桌面的路径了。那光有这个路径是不行的啊，要加入这个文件名，所以呢这里要进行一个判断首先要倒找文本，把这个编辑框1点内容利用倒找的文本方式呢找到这个反斜杠，找到的位置呢就是倒找的位置等于这个回车创建，咱们再用取文本右边的方式看一下编辑框不对，取文本右边，把它放到这里来。好 ，OK， 展现出来文本呢是编辑框1，预找出的位置呢就是取文本左边，取文本长度，编辑框1点内容，好，减去这个倒找的位置，看一下能找得到不
再来看看啊，桌面啊，找出来的是桌面，那咱们就对了啊。这个就是作为咱们的一个文件名称，文件名称。好，等于这个回车，选择的是这个文本型，以及确定。OK， 那这个就是编辑框一点内容等于编辑框一点内容。加上这个一个反斜杠，然后再加上这个文件名，再加上的是这个后缀，这样就完成了。看一下是不是按照咱们写的方式来操作。文件名称。保存，进行一个调试，选择的是桌面，确定，这里就会创建了这个文件名称。因为你选择的是文件夹嘛比方说你现在选择的是这个11的文件夹，添加到压缩文件当中，它这里会给你立刻反馈了这个11.zip 的这么一个文件名称加后缀。但它这个呢是指一个简便的方式，咱们这个是非常闲适的选择桌面，这个就完成了。如果是选择其他的文件夹比方这11的你看这个就带上这个11的。行，那有了路径之后呢，咱们就压缩就非常简单的来操作这个步骤了。看一下，判断了11的文件名，那就来看当这个条件跟这个条件的成立创建呢，这里还得要判断是判断文件夹里面的文件是否存在 if 文件是否存在，就是这里咱们还得要用一个程序局变量目录被压缩的目录等于编辑框1。回车，选了这个，再选择文本类型，OK， 咱们就按照这个来检测文件是否存在。如果存在的话咱们就也是通过这个我看一下要取的是吧取这个文件目录下的所有文件那这里呢就可以用到咱们上一章节所学习到的内容，就是来到这里73节课这个或者72节课，这个文件搜索工具之编写核心代码这些方式，你看还有表例的一个玩法的这里呢我为了偷懒我直接打开这个73节课的源码，直接把它复制过去，
用到的这个代码呢是文件便利功能。好，复制，这里粘贴啊，文件便利功能。这里加入的是这个列表框是吧啊？那这里咱们就用一个宿主存储啊，这里要修改它，文件便利，当找到的话就加入到这个当中。这里我们创建一个宿主，文件宿主，然后同样也是文本型，这里勾选参考，勾选这个宿主，点击，这里利用加入成员的方式啊，加入成员，好，添加，然后把这个文件目录加文件名加入到这个宿主当中。好，这样就完成了。那同时呢，看一下文件宿主，对，没错，这样就可以应用到咱们这个功能当中。咱们先来试试啊，被压缩的目录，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文件宿主。回车选择局部变量，选择文本类型。好，在宿主当中呢咱们给它一个0就可以了。但是呢，这个子程序呢有一个缺点，就是说咱们首先要把这个文件宿主清空啊，清空宿主。宿主。清除的意思吗？对，清除宿主，然后放置这个文件宿主当中，这样就可以清除了。在每一轮的过程中都清除，这样也不行，因为便利的话，它要用到这个递归。来到我看一下，先这样，这里咱们可以这样子来清除宿主 ，OK。这个先不管它啊。调试输出，输出这个文件宿主 ，OK。进行一个调试啊。这个也可以先去掉，文件便利这个太少了是吧？可控 ，OK， 点击调试，一直压缩，好像没反应啊。如果存在，我是没有选这个目录，选择11的目录，然后呢，点击压缩，它这里面呢会有一个，不对啊，这个是这样的吗？11里面就一个文件呢，先把这个关闭啊。是，看一下啊，输出的是这个111这么一个文件，那这里就不可能了嘛。咱们把这个文件宿主也添加进去啊，
文件宿主 OK， 再来看一下选择一的文件夹一级解压，一样的啊，那这就奇怪了。如果是这样的话，去掉文件宿主，去掉文件宿主，不用这个来操作，直接是通过这个把文件宿主放到程序局变量啊。好，放到程序局变量之后，这里加入成员。好，这里就是便利，也不填了啊，这个也不填了。那每次点击按钮的时候，先清除宿主，这样应该没问题吧？我看一下，先测试一下。选择目录，点击确定，然后点击，还是只能取到这个文件，这个就奇怪了。那咱们这个难道这里会有一个隐藏的文件吗？选择文件夹，然后选择显示所有文件应用，没有啊，这里压根就没有。为什么它这里会显示的有这个文件？好神奇。一的文件，如果我选择其他的啊，当然选择其他的，就这个支持库的啊，这里就有了。第一有3个对，这样就没错了。我看一下是不是删除掉了这个文件，多弄几个看一下。然后再来浏览解压，这样就有了。但是它为什么会有这个文件，我是搞不懂啊。它又不是隐藏的，你看，我就已经把它调整出来了啊。查看显示所有文件跟文件夹，但它这里就是有这里有文件，就奇怪了。第一个是2，这里是一个附件1，太奇怪了。好，将这个弄出来之后呢，咱们就可以把这个解压掉了。解压，解除屏蔽这个也是解除屏蔽。好，先来试一下有3个，咱们这次循环取宿主成员数，文件宿主，这次回车，然后呢，每创建一个文件，不对，然后文件名呢是取这个文件取文件名，文件
宿主，然后呢，智次 ，OK， 这里就利用到读入文件，读入文件也是把这个填写进去就可以了。好，粘贴。好，咱们来测试一下啊。看一下桌面没有啊，桌面有的话把这个去掉，选择11的文件夹，然后再点击一个压缩，没反应啊，这是奇怪的。没反应，先停一下啊，咱们来看看文件名，调试输出，看一下调试输出，这里输出的是空，为什么呢？文件名，选择这个立即压缩。没有把后缀加上去，难怪。点文件，取后缀。好，把文件宿主里面字式啊，这个看一下，也可以。再来选择这个立即压缩。好 ，OK， 那我知道了。这里呢，加上一个点，好，重新改一下，这个东西就完成了。应该没有问题的啊。读入文件，选择11文件夹，选择这个立即压缩，好像还是没有反应啊，为什么呢？这就非常神奇的地方。难道是读入不了文件吗？不可能的啊！这个去掉，压缩整数型，调试输出看一下，调试输出。选择11，然后点击压缩00000，第一个是有的，这是情况是什么样子？为什么会有这样？创建，再来选择11，然后点击加，应该可以的吧？压缩，还是没有显示。难怪就在这里，我把它放到这个文件夹当中了啊。我说怎么难怪一直压缩不了。再来把这个清理掉。
进行一个调试，选择1，再来立即压缩。好，这里会有了。压缩完毕之后呢，你看这里会有这几个文件，但这个文件是识别不了的。哎，我就纳闷了啊，为什么识别不了呢？我把这个去掉，再来啊，别把这个去掉。好 ，OK， 再来压缩。第二次压缩就不行了啊，可能关闭了这个，对，关闭了这个压缩对象。选择好，立即压缩出来了。你看还是带上这个文件，这个是什么文件？好，那这个就已经实现了咱们这个压缩的功能了啊。这个是可以放到这里，就是说这样子写可以。我来看一下能打开不啊？先检查一下这个功能是不是一样的。可以。好，那咱们再来选择其他的目录看看。浏览，然后选择这个知识库啊，压缩完毕之后，这里，好，再来打开。这个就完美的压缩了啊，就没有那个什么数据类型的一个文件。完美压缩完毕呢啊，这个就已经实现了咱们这个功能。如果是我要加入这个密码了啊，比方说我要加入这个，先去掉啊，我把这个关闭把这个变量放置到这个程序局变量当中，然后当这个窗口关闭的时候，客户被关闭啊，或者间被销毁的时候，JIP 对象点关闭，这样就完美了。调试，浏览我看一下，浏览这个EXIP 的知识库，然后点击确定，然后再点击立即压缩。这个是没有密码的啊，你看，一般有密码的话，它后面会带一个新的啊。好 ，OK， 没有带密码的咱们来一个有密码的压缩。这个是0KB 的，这就神奇了。咱们创建了一个0KB 的，这里又不对了，它不给你删除了。关闭这个东西先，可以了。创建，有了创建之后，看一下，有了创建之后，这里又关闭了，我就说怎么变成这样？下来，再试试。浏览，选择这个文件夹，然后压缩。第一个是没有密码的，107解除，删除掉。非得让我关闭才行啊！再来，浏览，选择，然后加上密码111，好 ，OK， 压缩，
有了密码反而是0KB，这就很神奇的一个事情。为什么呢？太神奇了。有了密码之后变成了0KB，把这个解除掉。密码的话，这是带密码的，密码是变字框2。对呀，没错。那这个知识库还是有漏洞的啊！你看，加入密码的话，它就是变成了一个0KB 的压缩包。选择知识库文件夹，然后选择加入的这个密码是 ABC111这样子。1KB 的文件压缩包会出现错误吗？这个是可以打开了，但是又没有把这个文件压缩进去。这个是真的很神奇啊！这个知识库不可能的。没加密码呢？没加密码肯定。没加密码就可以了，加了密码的话反而不正常。那这个知识库还是有漏洞的啊，还是有漏洞的。那咱们就简单一点吧，不加密码，好吧？因为本来这节课呢还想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加密码的完善一下这个压缩包里面的功能，这个主程序的功能。既然它这个密码出现了漏洞，咱们就不加密码吧。好，保存。那这节课就到这里为止，感谢大家的观看。